大家好，我是陈医师。今载日我欲供嫩，讲一个惊人的真相。嫩若是竹宫垄裂，时稀饭隔馒头，想讲这是清淡养生，其实嫩可能裂害家己的身躯。我住医院做医生，40外东矣。青木肘看着季季阿公阿妈，因胃按泥石，煞变甲，肌肉萎缩，心脏骤停。嫩听祝会当讲，是昧信误过，这是真实发生的代志。嫩之隐无，稀饭隔馒头看起来清淡，实际上是营养沙漠，会害嫩的身，曲变甲轻，像一台车载无半滴机油，干焦有汽油。久长按呢，肌肉会开始软弱，心脏会开始跳没稳，甚至可能忽然间停摆。一定爱听到上尾，若无嫩可能错过关键，上后晚年瘫痪、意式糖尿病、拢会揣着嫩，这误是裂孔下嫩。这是我住急诊室青木肘看住的惨剧。勿通忘记订阅频道，隔开通知，按呢才会当收着软上好的健康建议。我想预知嫩感咧追踪这支影片，若是嫩感觉这个内容有录用，请助回音度，敲数字1；若无，请敲数字0。今载日这支影片会救嫩一命，请订阅，才没错过保命的讯息。现此时，我先供嫩讲一个真实的故事。住高雄有一个蔡伯伯，今年67岁，医住20。冬前听医生讲爱食清淡一寡，所以竹宫早起拢是稀饭配咸菜，中昼嘛是稀饭，案头有时子时馒头配豆腐乳。医的某简龙讲，阿爸真好事，食遐迩清淡，身躯会当真健康。蔡伯伯加急嘛，感觉真骄傲。医共错边头尾讲，嫩看我食之耳清淡，血压拢真稳定。依竹宫拢会，住公园散步，看起来确实真健康。误过就住3个月前的一公早起，蔡伯伯倾向平常时同款别散步，行到半路，忽然肩脚软，随倒住地上，边载的人紧供叫救护车送去医院急诊室。我住急诊室，看着蔡伯伯的实证，医的面色清白，喘气喘假。真厉害，手骨、脚骨拢裂颤，我仅供医抽血检查，看着报告的实证，心肝头忽然一审，钾离子干焦2，1正常人爱3，5到5 0。我仅供蔡伯伯的某检讲，嫩阿爸是急性低钾血症，真危险。某检听注下甲木肘筋，今问我按怎会按呢？我详细问蔡伯伯的食饭习惯，才知饮1、2时东来拢是按雅食。我供某检讲，嫩阿爸时遐迩清淡，误过营养没平衡，身躯内底的钾离子慢慢载流失，今载日才会按雅。经过紧急治疗，点滴内底加钾离子补充，蔡伯伯才慢慢载稳定落来。医师共医讲，隔晚一步，心脏可能就停矣。蔡伯伯现此时拢真后悔。医讲若是叫早知饮，就昧食钾遐迩单调矣。误过误是干焦。蔡伯伯按呢，济人拢同款，以为清淡就是好，结果反而害住家己的身躯。现此时，我供嫩分析，未按怎稀饭隔馒头会遐迩危险，主要有3个大错误。第一个错误，营养沙漠化。稀饭是白米，煮甲烂烂；馒头是白面粉做的，这2项拢是精制过的食物，原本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膳食、纤维拢遇人提掉矣，就倾向一台车载干焦有汽油，误过机油、刹车油、变速箱油，拢无嫩想看蜜。这台车载会当行若久。我住门诊，常常看着病人讲，医师，我拢食钾真清淡，按怎身区隔较无力？答案就注这清淡勿等于营养，反转是营养不足。第二个错误，缺钾加速器。
白米隔白面粉注精制的过程中，上重要的钾离子龙羽仁洗掉矣。正常的糙米100公克有150毫克的钾，误过白米干胶醇28毫克，这就倾向原本有满满的营养库房，结果与人斑甲空空。嫩的身躯足弓拢，需要钾离子维持心脏跳动、肌肉收缩、神经传导。误过嫩实的拢是钾真空的食物，身躯按怎会当正常运作？第三个错误，血糖过山车，稀饭格馒头的升糖指数 GI 值超过90，比白糖格较快。嫩实落去了后，血糖随供冲到甄选，身躯爱分泌寄胰岛素来降血糖。这个过程中，肾脏会供寄钾离子隔尿排出去。我供嫩讲，这就倾向一边咧漏水，一边隔咧放水，水桶按怎会当满，嫩一边内补钾，一边隔咧流失钾，身躯的钾离子按怎会当够额。这的过程，我住临床上看着针剂病例矣。针剂阿公阿妈拢是按呢，以为加己咧养生，实际上是咧慢性自杀。误过我欲供嫩讲，误是讲稀饭格馒头拢妹当时，而是妹当与一便做嫩实饭的唯一主角。偶尔宰食是无要紧，误过足弓拢按呢，就是咧害加己矣。现此时，我欲供嫩讲，身躯若是缺钾，会有按怎的后果。这4项后果，嫩一定爱知饮。第一，肌肉系统崩溃。钾离子是肌肉收缩的关键，若是钾不足，嫩会感觉四肢软弱无力，行路会当感觉脚软。我有一个病人，爬楼梯爬到一半就爱歇困，后来检查才知隐是严重缺钾。更加严重的是，若是缺钾到一个程度，连呼吸机拢会麻痹。我住急诊室看过病人因为呼吸机无力，差点宰，爱插管急救，这勿是咧开玩笑，是会死人的。嫩若是有实载无端端手脚会抽筋，勿是运动过度，可能就是缺钾的警示。第二，心脏乱钾，一塌糊涂。心脏是嫩身躯上重要的 organ， 钾离子负则维持心脏的正常节律。若是钾离子不足，心脏会开始跳钾寐规律，心悸、心慌、拢会出现。我有一个病人，半眠时常常与心跳吵醒，感觉心脏咧跳吐风舞。检查了后发现是缺钾引起的心律不整，若是隔较严重，会造成心房颤动，甚至猝死。根据统计，急性低钾血症是急诊室心脏骤停的主要原因之一。嫩感会当，想象稀饭馒头可能害嫩的心脏停摆。第三，消化系统完全停摆。肠道的蠕动嘛，需要钾离子，若是钾不足，肠道就倾向停电的电扇，完全没转动。我的病人常常供我埋怨，医师，我1礼拜拢无大便，腹肚胀，钾针戒苦。这个实际剂先为治嘛，无效，因为肠道已经无力气蠕动矣，爱先补充钾离子，肠道才会当恢复正常功能。第四，神经系统的风暴。钾离子嘛，负责神经讯号的传导。若是钾不足，嫩会感觉情绪不稳定，有时在无端端就想欲哭，有时在隔会烦躁，记忆力嘛会退化，常常在会忘记带治。我有一个70岁的阿妈，某检带医来门诊，讲阿妈上进脾气变假，真暴躁，记忆力麻妹。好。检查了后发现是缺钾引起的神经功能异常，补充钾离子了后，阿妈的情绪就稳定真记忆。记人以为这是老化的正常现象，其实是缺钾的警报。嫩的身屈咧求救，误过嫩妹听友。幸好软格有方法补救，若是嫩有遮的症状，勿通放弃。后白我会供嫩讲，按怎正确补钾。
现此时，我欲供嫩讲，嫩的身躯若是缺钾，会发出3个 SOS 的紧急讯号，嫩一定爱学。会看第一个讯号，无法解释的疲劳，膈肌肉无力。嫩若是感觉无论，按怎歇困，拢感觉无力气，行路倾向拖足重重的铅块，爬楼梯爱歇，针迹摆，这就是第一个警示。我有一个病人供我讲，医师我亲，像手机电池坏去，永远充妹宝电，这个形容真贴切。缺钾的人就是按呢，永远感觉疲劳。第二个讯号，心脏忽然心悸、心慌，嫩若是无运动，误过心脏忽然跳钾针紧，感觉倾向欲跳出胸坎，意识有时载，感觉心脏停一下载，这就是心律不整的表现。特别是半眠时，若是常常与心跳吵醒，这个爱特别注意。第三个讯号，长期便秘、腹胀，嫩若是常常载三，四宫拢无大便，腹肚胀假，针戒苦食，忌蔬菜水果嘛，无效，这可能就是肠道蠕动无力的表现。我住门诊，常常看着病人食针剂、软便剂，误过效果拢没好，后来才发现是缺钾引起的。若是嫩中注2项以上，千万爱记，续看落去，嫩的身躯裂供嫩警告，勿通忽视这些讯号，记得早期发现 early 治疗，嫩的身躯才会当恢复健康。现此时，我欲供嫩介绍6种真正会当救嫩命的补钾食物。现此时，我欲供嫩公布6种真正有效的补钾食物。我会用排行榜的方式对导数来介绍。第6名，娃娃菜温和补钾。娃娃菜100公克有287毫克的钾，算是温和的补钾食物。一的好处是温和，媚刺激肠胃，老人减载拢适合，煮汤亦是清炒拢真好食。第5名，香蕉方便勿过有限制。针剂人拢之饮，香蕉会当补钾。一条中型香蕉有358毫克的钾，勿过。糖尿病的病人爱注意，香蕉的糖分真悬，1公时1条就够矣。第4名，菠菜爱焯水去草酸。菠菜的钾含量有558毫克，真丰富，勿过爱。注意，菠菜内底有草酸，会影响钾的吸收，所以爱先用热水焯过，供草酸去掉，才会当发挥上好的效果。第3名，土豆。带皮蒸烤才正确。土豆100公克有425毫克的钾，勿过爱用对方法。带皮蒸意是烤的土豆，钾的含量上旋，若是削皮了后煮，钾拢会流去水内底。记得土豆皮内底的营养上丰富。第2名，鱼肉鲈、鱼贼、鱼拢真赞。鱼肉物但含有丰富的钾离子，镉有优质蛋白质，如鱼100公克有328毫克的钾，贼鱼镉较悬，有334毫克。海鱼倾向蒸鱼、秋刀鱼的钾含量镉较丰富。第1名，豆类，黑豆、黄豆才是真正的钾王。99%的人拢猜误注冠军。黄豆100公克有97毫克的钾，是香蕉的6倍。黑豆嘛，有1377毫克，这才是真正的钾王。我常常供病人讲，一碗豆浆亦是豆花，比嫩10条香蕉镉较有效。勿过忌人拢，昧想着以为豆类干胶是蛋白质，其实一是上好的钾离子来源。勿过爱注意料理方式，豆类上好是蒸煮，勿通油炸。豆腐、豆干、豆浆拢是好选择，勿过加工程度愈悬，钾含量会愈少。我建议嫩竹公的饮食内底一定爱包含这6种食物的其中几种，勿通干胶，依靠1种食物，营养爱平衡。
按呢才是真正的养生之道。现此时，我爱特别提醒嫩一个真重要的代志，关系到嫩的性命安全。我爱特别严肃供嫩讲，若是嫩有慢性肾衰竭、易逝现，此时列洗肾，千万勿通随便补钾。肾脏若是功能未好，无法度正常排出多余的钾离子，若是钾离子太悬，会造成高钾血症，这比缺钾格较危险，会造成心脏停止跳动。我住急诊室看过针剂洗肾的病人，因未听逐电视讲爱补钾，结果时狭剂香蕉、格豆类，造成急性高钾血症，差点宰失去性命。所以若是嫩有肾脏病，补钾进前一定爱先请教嫩的主治医师，医师会跟据嫩的肾功能隔抽血报告来决定嫩到底需要补钾，亦是爱限制钾的摄取。健康的人正常使用这些食物是无问题的，误过肾脏病的朋友，请务必小心。嫩的性命比任何代志拢较重要。到这码为止，我已经供嫩讲完稀饭馒头的陷阱，隔正确补钾的方法矣。真正的养生，务是食清淡，是营养平衡。嫩的餐盘爱五彩缤纷，有菜有肉，有豆有鱼，按呢身躯才会，当得足济全的营养。今载日就开始供这6大食物放转去嫩的餐桌顶，娃娃菜、香蕉、菠菜、土豆、鱼肉、格豆类，无通隔与稀饭、馒头做嫩食饭的主角矣。我真心希望透过今载日这支影片，会当帮助到嫩个嫩的家人。若是嫩感觉有用，请分享与错礼的长辈，这是上珍贵的礼物。祝这个食安问题济济的时代，正确的营养知识比任何补品拢较重要。爱记得健康，妹当等，勿过嘛，妹当急。愿大家心脏有力，脚手稳健，健康到120岁。多谢嫩的收看，咱下支影片隔再见。